林宥嘉紧紧抱着交往两年多的31岁女友 Kiki 丁文琪，因为就在前一个小时，他在脸书上发文向丁文琪求婚，而 Kiki 后来也答应林宥嘉要一起幸福终生。不管是在脸书放闪，甚至是分享男友的作品，这对佳偶都十分不吝啬在公开场合放闪晒恩爱，两年多的感情走下来非常稳定。而且林宥嘉早在上个月被问到感情时，就已经坦言想要建立家庭，有想婚的念头。而这样无预警的求婚，也让其他艺人及粉丝们又惊又喜。路过了学校，花灯荒野的海边，有一场浪漫的爱是浪费时间。29岁的林宥嘉曾经和香港歌手邓紫棋有过4年多的恋情，但最后仍不欢而散。后来遇上丁文琪，不止主动追求女方，更认定 Kiki 就是自己想要的人。常常一篇 po 文写下我已经准备好了，准备好我的膝盖，请你嫁给我。林宥嘉感人的求婚文成功虏获女友的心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